嗨，大家好，欢迎来到频道，我是环。就在今天凌晨 ，AMD 举办的 Big Navi 系列显示卡的发布会，也就是 RX 6000系列的显卡要正式亮相了。从月初Zen 生架构的 Ryzen 初期发布会里，苏马就预告会在今天发布 RX 6000系列显卡的详细资讯，会将显卡独立出来说，意味着 AMD 是很看重这次的产品的。那发布会有哪些内容？就让我们接着看。首先，一样是苏马做开场。讲的内容跟上次发布会差不多，就是说一下 AMD 很猛很强，一直不断在创新并且精进。然后 PS5 以及 Xbox 都是 AMD 的硬体等等的。那这边提到采用 RDNA 2架构的 RX 6000系列显示卡，将会在有着 50% 的能耗比提升，从第一代的 RDNA 架构就有了 50%， 到了第二代又是一次的进化，代表在相同功耗下 ，RDNA 2架构显卡能够有着显著的效能提升。而新一代 RX 6000系列显卡晶片采用台积电的7奈米工艺，并且拥有高达268亿个晶体管。从网络上找到资料来看，这次的 Big Navi 晶片面积在536平方毫米，也就是说它对比 NVIDIA 的 GA10 的核心，在晶片面积缩小 14.6% 的情况下，又比 GA10 多了3亿个晶体管，晶体管密度高了将近 20%， 果然拥有制程优势还是有差的。在苏马做完开场后，接着 Radeon 技术部门的主管 Smith 小姐来介绍 RDNA 2架构的特色。她有提到这次的新架构有着明确目标，那就是打造更极致的游戏表现以及更加均衡的系统。这次 RDNA 2架构将导入 Infinity Cache， 这块区将可以提升显卡 VRAM 的带宽以及降低 VRAM 的功耗。以 AMD 公布的数据，使用 Infinity Cache 搭配256 bit 的 GDDR6， 相比单纯走368 bit 的 GD6。拥有 2.17 倍的带宽提升，并且同时降低 10% 的功耗。那这样的技术创新，加上这次 RX 6000系列的 VRAM 又给到 16G， 能不能比搭载 GD6X 的安培卡还有优势，这是我个人会很好奇的。然后这次 RDNA 2显卡在相同功耗下，相比前一代也会有 30% 的频率提升，所以整体来说是更高的频率，能耗比也有了改进，并且增强核心运算性能，让这次 RDNA 2架构能有 50% 的能耗比提升，而且同时也加入许多新的功能。它这里列出四项，大家自己看一下，我就不念英文了。所以意味着这次的新显卡将会有光线追踪。不过这里它就没有特别去细讲这四项特色的功能以及效果。然后这次 RDNA 2架构在 4K 游戏的帧率表现上会比前一代架构高出两倍，所以这次 AMD 是特别强调他们在架构上做了改进，除了能耗比的优势之外，在高解析度的游戏性能也会有显著的提升。那接着有 AMD 的副总裁正式来亮相新的显卡规格，首先是 RX 680 XT， 拥有总共72个运算单元， 2015MHz 的频率，加速可达 2250MHz。搭载 128MB 的 Infinity Cache， 16G 的 GD6 VRAM， 功耗为300瓦。从它的显卡频率以及这大的不像话的 VRAM， 会让人感受到真的是规格怪物哦。难怪它会特别展示在 4K 解析度下性能表现。680XT 是打算主打 4K 解析度游玩的，并且300瓦的功耗不算低，看来是要对位 NVIDIA 3080。那下张简报就是展示680XT 在 4K 解析度下游玩表现。在这中的所有游戏，在画质全开设定下均能有60帧的表现，并且他也拿3080来做比较，两张卡在 4K 解析度下表现各有输赢，像是在《极限竞速：地平线4》、《Call of Duty》以及《战地风云5》等等， 680XT 的表现会比3080要强，并且他这里还有标示功耗对比，貌似在告诉着我们，我功耗比他低20瓦，然后游戏性能还差不多哦。而在 2K 解析度下对比， 680XT 也能有不错优势表现，而且这样看起来貌似比 4K 还好。那售价部分， 680XT 为649美元，将会在11月18号正式上市。这个价格竞争意味很浓厚，硬是比3080便宜了50美元。等于就是在说我游戏性能跟你差不多，但是功耗比你低，价格比你便宜。然后这里 AMD 还展示了一项我觉得蛮有趣的技术，叫做 AMD Smart SS Memory。这技术我先用简单的比喻让大家了解。它做的功能就好比七龙珠神龙一样，你只要凑齐对应的龙珠，就会有不可思议的事情发生。当你将 AMD 最新的 Ryzen 5000系列 CPU 搭配上 RX 6000系列显卡，你就可以在 BIOS 内开启这项功能。它会允许你的 CPU 能访问显示卡所有 VRAM， 可以降低 CPU 调用数据的性能损失，进而提升游戏的帧率表现。有些游戏甚至能有 13% 的额外性能提升。这就好像告诉你说，以前凑齐 AMD 的 CPU 级显卡，就单纯只是一套信仰。但现在不但有信仰，还能带给你实际的加成，而且是免费提升。你用 IU 或是 N 卡都没有这种福利，
这确实是一项蛮有趣的技术，因为目前世界上也只有 AMD 家是同时生产高性能的 CPU 以及独立显卡厂商。那这样技术可以说是利用他们自身的优势，而 AMD 也表示他们相信未来当游戏商继续为这样技术做优化，那游戏表现的提升将会越来越大。那再搭配上他们第二代降低延迟技术，将会为游戏玩家带来更好的体验。那在 AMD 也随即推出 RX6800 显卡，拥有60个运算单元， 1815MHz 的频率，加速可以达 2150MHz， 同样搭载 128MB 的 Infinity Cache， 一样是 16G 的 GD6 VRAM， 功耗降至250瓦。这张卡将会多位到像是 2080Ti 以及3070级别显卡。从 AMD 给性能对比图中 ，4K 解析度的测试下， 680普遍比 2080Ti 要高，并且那个增长幅度还蛮明显的。像在极限竞速地平线时，就有大概20帧的差距，售价部分定在579美元。从这样的规格来看，也是有些恐怖哦。它比3070贵了80美元，功耗高了30瓦，但是它的性能明显比2080Ti 强 ，VRAM 也翻到 16G。用2500元台币换到这样的配备性能，不知道大家的想法是如何，可以在下方留言分享。那最后，书猫再次回到台上，他表示 RX6000 系列带来很不错的效能，但只有这样显然是不够的。说着说着，于是书猫就拿出一张更高阶的显卡 RX690XT， 拥有80个运算单元， 2015MHz 的频率，加速可达 2250MHz， 搭载 128MB 的 Infinity Cache， 16G 的 GD6 VRAM。功耗跟680XT 一样300瓦，而这张 690XT 对比前一代架构来说，会拥有到夸张的 65% 能耗比提升。在游戏测试中，对位 RTX 3090 4K 解析度的设定下，两张卡性能表现相当，甚至 690XT 在其中几款游戏的表现更强势，并且售价部分为999美元，跟 2080Ti 相同，比3090便宜了500美元。也就是说 690XT 在价格便宜的台币15000块的情况下， 4K 游戏性能与3090相当，那功耗低了50瓦。不过 VRAM 规格倒是相差蛮大的，一个是 16G 的 GD6， 另外一个则是 24G 的 GD6X。 不过从 690XT 的发布来看，这次 AMD 可以说是终于有了一张能拿得上台面的旗舰卡，不会像过去20系卡一样在80级别以后显卡是 NV 天下这种情况。那总结这次的发布会，一共推出了3张显卡，分别是 RX690XT、680XT 以及6800，分别多位3090、3080以及 2080Ti。这是三张卡 ，VRAM 也统一给到 16G， 足以轻松应付 4K 需求。只是这里我不确定它有没有给 HDMI 2.1， 因为像这次的680XT， 如果真的像 AMD 所说的，能有这样子的 4K 表现，那在未来用上 4K 144的显示器来游玩，应该是不为过的。但如果没有 HDMI 2.1 的话，就怕在传输频宽上不够。那这次的发布会确实感受到 AMD 想吃下游戏市场的野心，不但将游戏性能给赶上，并且借由能耗比及价格优势，以及搭配 Ryzen CPU， 让 RX6000 性价比好上不少。至少在游戏这一块，我觉得你能期待。那也说说我个人会比较担忧几个点。首先是制程的优势，我们都知道 NVIDIA 目前是采用三星的8纳米工艺来生产散热系卡，而 AMD 采用台积电的7纳米，在电晶体密度上有明显的优势。但在这样优势下，我看到是 AMD 终于赶上了3090的性能，打得有输有赢。这意味着如果 NV 有意回归台积电的话，那会不会在失去制程优势后，两方差距又再度被拉开？然后这是 AMD 非常强调游戏这块，但相对的在专业领域这块就几乎没有被提及。比如 690XT 它的游戏性能比肩3090，但是价格更便宜。但会买3090的并不是全部都要拿来打游戏，甚至更多会拿来用在专业领域上。等于说它的定位反而有些不同，所以可能在游戏上消费者会选择更有性价比的 690XT， 但如果要跨足专业领域，可能还是会跳回 N 卡。这样在实际意义上 690XT 就没有真正能取代3090的地位，顶多就是在特殊情况下消费者会有不同偏好而已。那这个是我会比较疑虑的几个点。不过就以现况来说， AMD 的显卡也确实有不错进步，我们可以期待它会越来越好。只要市场上竞争越激烈，我们就有越划算的产品可以买。那今天分享差不多到这里，我是华安，我们下次见，拜拜。